秘笺是范大夫托他转给你的。点气伍子胥，相会姑苏台。是的。故永生也不会忘记你为国牺牲的精神。故家乡在闹饥荒吗？我们的父母兄弟在吃草根树皮吗？吃草根树皮，如今连草根树皮都快吃光了。有的人饿得受不了，都在吃土了。吃土，吃土，很多人都胀死了。人们饿得吃土，可是年年对吴国进贡的贡品一样都不能少。是啊，一样都不能少，简直都活不下去了。听说大王已经派文大夫和范大夫到吴国借粮来了。啊，范大夫来了？他什么时候来的？如今他在什么地方？我也不太清楚。他们来借粮的事，还是彭大夫告诉我的。彭大夫？哪个彭大夫？彭同彭大夫，有他武书的见解，预备投效在伯嚭府里做舍人。他说借粮的事全靠你了。靠我？是的，靠你。不是有文大夫跟范大夫他们吗？可是故永生也不会忘记你为国牺牲的精神。故
事。你知道家乡在闹饥荒吗？我们的父母兄弟在吃草根树皮吗？吃草根树皮，如今连草根树皮都快吃光了，有的人饿得受不了，都在吃土了。吃土，吃土，很多人都胀死了。人们饿得吃土，可是年年对吴国进贡的贡品一样都不能少。是啊，一样都不能少，简直都活不下去了。听说大王已经派文大夫和范大夫到吴国借粮来了。啊，范大夫来了，他什么时候来的？如今他在什么地方？我也不太清楚。他们来借粮的事，还是彭大夫告诉我的。彭大夫？哪个彭大夫？彭同彭大夫，有他武术的见解，预备投效在伯辟府里做舍人。他说，借粮的事全靠你了。靠我？是的，靠你。不是有文大夫跟范大夫他们吗？可是故永生也不会忘记你为国牺牲的精神。故永生也不会忘记你为国牺牲的精神。故永生也不会忘记你为国牺牲的精神。故
家乡在闹饥荒吗？我们的父母兄弟在吃草根树皮吗？吃草根树皮。如今连草根树皮都快吃光了，有的人饿得受不了，都在吃。对人的是进贡的贡品。你知道家乡在闹饥荒吗？是啊，我们的父母兄弟在吃草根树皮吗？吃草根树皮。大王已经派文大夫连草根树皮都快吃光了，到吴国借粮来。有的人饿得受不了，都在吃土了。范大夫来了，吃土。他什么时候来的？吃土。如今他在什么地方？都抓不太清楚。人们饿得吃土，他们来借粮的是年年对还是庞大夫进贡的贡品？庞大夫一样都不能少。是啊，庞同庞一样大夫都不能少。有他武术的剑械，预备投效在薄皮听说做大王已经派文大夫，他说和范大夫借粮的是国借粮来了，全靠你了。靠我啊！是的，范大夫来靠你。他什么时候来的？如今有文大夫，他在什么地方？范大夫他们呢？我也不太清楚。他们来借粮的是还是庞大夫告诉我的。庞大夫？哪个庞大夫？庞同庞大夫，有他武术的剑界，预备投效在薄皮府里做舍人。他说借粮的事全靠你了。靠我？是的，靠你。不是有文大夫跟范大夫他们吗？可是永生也不会忘记你为国牺牲的精神。如今连草根树皮都快吃光了，有的人饿得受不了，都在吃土。
少。你知道家乡在闹饥荒吗？听说我们的父王兄弟文大夫在吃草根树皮吗？到吴国借粮来。啊，如今大夫来了，连草根树皮都快吃光了。他什么时候来的？有的人如今饿得受不了。什么地方？我也不太清楚。他们来借粮的是还是庞大夫？很多人告诉我，都仗庞大夫饿得吃土。哪个庞大夫？可是庞同庞大夫年年对吴国有他武书的进贡的贡品，预备投效在薄屁府里做社，一样都不能少。他说是啊，借粮的事简直都活不下去，全靠你了。听说大王已经派文大夫靠你和范大夫到吴国借粮来了。有文大夫跟范大夫他们吗？啊，是范大夫来了。他什么时候？他只听你一个人的话。他在什么地方？记住，我也不太清楚。越国的百姓，他们来借粮的事，还是庞大夫？你可以让他们死，庞大夫也可以叫他们活。哪个庞大夫？庞同庞大夫，有他武书的剑介，预备投效在薄屁府里做舍人。这目前是范借粮的事，托他转给你的，全靠你了。伍子胥、是会靠你。姑苏台是的，都是要吴王贬弃文大夫，阅兵还用他们姑苏台。可是伍子胥是吴国的磐石，磐石。故永生也不会忘记你为国牺牲的精神。故家乡在闹饥荒吗？我们的父母兄弟在吃草根树皮吗？
么？是草根树皮。如今连草根树皮都快吃光了，有的人饿得受不了，都在吃土呢。吃土，吃土，很多人都胀死了，人们饿得吃土，可是年年对吴国进贡的贡品一样都不能少。是啊，一样都不能少，简直都活不下去了。听说大王已经派文大夫和范大夫到吴国借粮来了。啊，范大夫来了，他什么时候来的？如今他在什么地方？我也不太清楚。他们来借粮的事，还是彭大夫告诉我的。彭大夫？哪个彭大夫？彭同彭大夫，有他武术的见解，预备投效在伯嚭府里做舍人。他说，借粮的事全靠你了。靠我？是的，靠你。不是有文大夫